你注意看，这位网友不停地往玻璃镜子上面来贴贴纸，还拿出马克笔在上面画了起来。这到底是在做什么呢？其实这位网友是在测试这面镜子是否是双面镜，而测试的方法也是很简单，只要用手指接触镜子，看手指与镜子里的手指是否会有缝隙。如果是有缝隙，那就是单面镜，是正常的，要是没有缝隙，那就是双面镜。这时你就要注意了，镜子的后面很可能会有人偷窥着你。而双面镜一般用于审讯室里面监视犯人使用的。下面我们来看看这位美女发生的，她发现镜子是双面镜之后走出门外，看到隔壁原来是酒店工作人员的房间，就更害怕了。回到房间里面之后，她又检查了洗手池上的镜子是正常的，因为不确定，她只能拿床单把那块双面镜盖了起来。还有的公共厕所也是要注意，洗手池上的大镜子是正常的单面镜，而旁边挂在墙上的小镜子竟然会是双面镜。要是用身份证来测试就会更明显。这样你能看出来哪块是双面镜了吗？